月19号起，冷空气全面影响广东，粤北地区更出现下雪结冰。气象部门预计，此次冷空气过程最低气温将出现在20到21号，粤北和珠江三角洲中北部市县将有5°C以下低温，高海拔山区最低气温零下3°C至0°C。你好，我们是爱生活、爱旅行的福旺家。我们现在广东汕头的南澳岛了，这是一路向南的旅行，终于进入广东了。来之前，我在网上找了一个南澳岛的房车露营地，从照片上看，纯一线海景房，景色超级赞。来之前，我脑海中就是阳光、沙滩、大海，跟小妹描述呢，美不胜收的景色。但是我们现在到了这个营地，却遇到了寒潮天气，温度骤降，现在外面很冷，而且海风很大，夹杂着大雨。刚才大鱼打着伞去车外拍点外景，给冻得瑟瑟发抖，鼻涕横流，一路小跑回车里了。大鱼刚才爽不爽？超冷。不过这里还是妥的海景房，我们就驻车在大海边，来给你看一看我们的海景房。我们距离大海只有2米远，现在也是涨潮的时候，海水距离岸边很近，3面看到大海。我们这车现在270度海景，看看车里6个窗户都能看到大海，还有一个海景卫生间。这个营地目前就我们一台车，我们不仅独占了整个营地，而且还承包了整片大海。怎么样，爽不爽？特别开心。营地有水有电有 WiFi。本来计划到了南澳岛我们就开始环岛游，但是这大风大雨的天一直下，索性我们今天就不出去了。对，隔着窗户看着大海，其实蛮舒服的。好好的在我们温暖的小家里享受大海的雨景吧。小妹儿，今天我们吃点啥呀？你不是想吃白菜炖豆腐吗？对，百菜不如白菜。这是最平凡的一天啊，今天主打菜是我这2天一直想吃的，跟姚妹说好几回的，就是白菜炖豆腐、莲藕炖牛腩，还有一个是萝卜虾汤。萝卜虾做的汤。华南的这场雨真的是耐力十足，典型的像广东深圳，降雨从前天中午开始，连续50多个小时，包括深圳在内，像广东、广西的不少地方也是如此，2、3天的降雨量甚至超过常年2月1整月。我们在这个营地就这么溜溜的待了3天了。本来自驾房车旅行追逐季节的脚步，到温度适宜的地方旅行，没想到初春的广东给了我一个阴冷潮湿的冬天。这几天连续下雨，温度骤降。前几天我们刚到这儿的时候，海水还挺清澈的，但是现在非常浑浊，特别黄。我们现在是遇到了寒潮，外面现在是真冷了。现在室外温度只有7度，天气预报这里大风是6到7级，但是朋友们，海边的7级风，我感觉那超级大。白天还好，夜晚这风，这车呀被这狂风大雨蹂躏的摇摇欲坠，大雨点子啪啪的打在车棚上，声音贼响。大风把这个房车吹的就是晃，就像坐船一样。我一直怕车被吹到海里去。开玩笑，半夜我醒来，我还真是看了看驾驶室里的手刹是不是刹好了。你是不是看我穿这么少还说冷，有点矫情啊？其实我们车里打开了采暖，房车里的小环境一直保持在23、24度，而且一直开着采暖呢，有一个特别好的作用就是除湿。现在车里湿度是62，车里的这个小环境是又温暖又不潮湿，绝对舒服。这几天天气不好，所以我们就在营地喝茶聊天追剧。有一个电视剧《人世间》特别好看，如果你也看这个剧，请打在公屏上。这个剧是发生在60年代末和到80年代末的一个东北的一个城市，是我童年到青少年时期的家乡故事。对于我而言呢，非常有代入感。看这个剧的时候，儿子几次问妈妈爸爸咋感动了呢？我们真是好像看到了过去经历过的一些故事场景和人，很感慨。个人家庭在时代发展的洪流中跌宕起伏的命运和故事，还有那些率真善良质朴正义的人们，特别感人。
昨天我和小妹儿聊到这个剧的时候，我还说，很多时候很多人的爱都不用言语表达，但终会有一天，时光会对他们一一诉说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我们要追剧了。希望天气赶紧晴起来，我们就开始南澳岛的环岛行。感谢朋友们一直收看福王家的视频，您的关注、长按点赞和互动支持对我们非常重要。我们下期再见。